找到一个觉得说不错的男人，没有这么爱的时候，我也希望赶快逃离这个家，去组成我另外一个幸福自己的家。他觉得说，或许现在建明的表现是很好的，而且当他们结婚之后，他是可以自己主宰自己家庭的氛围的，对不对？或许没有想象，他没有想的这么的远呢，只想当时就想要赶快逃离而已。慧心那时候的想法没有那么的成熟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的成熟。其实我接到这个戏的时候，说真的，现在已经进入瓷器嘛，然后以前我也是出口都成脏，我很有学问的，但是我都是讲脏话的，现在都讲瓷器了，那接到这个剧本的时候，然后有点挣扎，有，因为我不知道要怎么骂，因为我们现在都要口说好话，心想好意啊，然后看到剧本这样子，哎呦，我干嘛也出来。现在时代不一样了，你女孩子不一定要矜持啦，人家说女追男隔层纱，顶多简单啊，对不？为着家己的幸福，你嫁伊，你去上伊，哪有要紧啦？哥，等恁家做记者的，关联网这尔开放哦。查某六查某呢，我这乖，你求求。只要你幸福，什么关联我都会接受。好姻缘就把脾气给放掉啊。找我，伊讲叫咱吼爱去看鼻仔，伊讲鼻仔像是啥物，迄囡仔死伫巴肚底，家己拢毋知影，啊结果煞变成父母样，送去急诊，带伊治疗，好佳哉吼，办公室嘅人发现，啊赶紧甲伊送去病院开刀，才无性命危险。哪会这么严重啦？啊这代志到底是安怎啦？啊伊过年回来，啊讲好好。那游泳变安呢？刚开始也真的是替身替我下去，然后就看到他哇，然后就一直这样咔，哇上来哦，真的好辛苦哦，来个两三趟之后，他的衣服就破了。结果导演就说，因为那个替身在水里的时候，那个脸不时会翻出来，那个很难掌握住，所以你得露脸。对，我们替身的部分。不能用，就是说，林珊还是要拜托你自己亲自来一下。滚一次。